李老板，你真的不打算救鸿生了？以前的事就不提了，啊，他被铃木啊抓过一次，我还没来得及救他，哼，结果呢，人家自己出来了，还把我白忙活一通。合并的事再也不提了，不是我不想帮，是鸿生的本事啊比我大，啊，我插不上手。这桩案子可不比上一次，他们说运送违禁药品涉嫌通共，那就是死罪啊，你不能见死不救呀。大哥，你知道的，鸿生是被冤枉的，你救救他吧。有这么严重？合并的事你做主，只要能救鸿生的命怎么样都可以。好，我再想想办法。你先回去，你也不要太伤心了，身体还是很重要的。那谢谢大哥了，那就拜托大哥了。阿青，我走了。哎，董事长，你不是说故意在船上放点东西，让严鸿生吃点苦头，教训他一下吗？怎么会这么严重？我也只是想让他就范，没想到事情会这样，保不准会要了严鸿生的性命。董事长，事已至此，那您说怎么办？你搞大了，现在我也不知道这该怎么办了。哎，停停车。哎，秋月，菲儿，走过来。秋月，最近子健和你有联系吗？没有。你就告诉我吧，我不会告诉其他人的。我们真的没有联系，自从子健参加抗战以后，我就再也没有见过他。我爸都被抓起来了，你怎么还不知道啊？你爸被抓起来了跟子健有关系吗？那些盘尼西林真的不是你为子健送的药吗？如果子健要我帮他，我一定会帮他运的，但是我不会放在一心的货里面去害你们。一人做事一人当，这是我跟子健之间的事情。我不管你和子健之间有什么事情，现在我爸被抓起来了，货是你们运送的，中间出了问题，你们抗了就得承担责任。如果你还有良心的话，就到稽查队把话说清楚。好，铃木先生。你怎么了？看你不太开心。哼，还不是严鸿生那个案子，货是强子运的，我为了保护强子，
把事儿都推给了严鸿生，现在好了，哼，林默怀疑我了。啊，怎么会这样？哎，你说这强子这么喜欢秋月，这秋月怎么就不喜欢强子呢？你今天怎么东一句西一句的？那是秋月姐心里有那个李先生呗。你是说李子健？除了他还能有谁啊？他可是秋月姐的救命恩人。好，真好。好什么呀？你做的菜好吃啊，来。想什么呢？我问你，人呢？我们朝弄堂里放了枪，说不定打死了。什么？什么叫说不定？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，明白吗？是。马上，严加搜捕，一定要抓住李子健。是。大东，你们刚刚破获的那个共产党联络点是专门运送违禁品的吗？是，他们主要向苏北运送药品。把胡文林给我叫来。是。哎，来，怎么了？阿秀，你看着点啊。哎，来，秋月，外边还忙着呢。哎呀，我有话要跟你说，这个是店里所有的货物清单，你别忘了明天让二顺都送过去。这是钥匙，所有的账单和现钱都在这个抽屉里，拿着，收好了啊。你要干什么呀？我要去稽查队把严老板救出来。你疯了吧？啊，就算你能把这事情说清楚，严老板也回不来，没准还得把你的小命搭上。严老板一家都是我的恩人，我能见死不救吗？我第一次当营业员就是严老板给我的机会，没有在艺兴的那些工作经验，我能有今天吗？这是两码子事啊。菲尔说的对，就是我把严老板害了，我一定要把他救出来。不是，那些药品不是你放的，你为什么要为难自己呢？药是谁放的已经查不出来了。总之，这个责任康乐百货担了。别说我不提醒你啊，这可是要命的事儿。严老板对我有恩，他们一家人本来和我都无亲无故的，认识我之后也灾祸不断，不也帮了我吗？既然你这么想，我去稽查队把事情说清楚。哎，强子。强子，秋月。您可能有立刻出发，缉拿杜秋月。嘿，
先生，您看这怎么样？我再看看。干什么去啊？我去自首。好的。把严老板换出来。你去把严老板换回来，那有用吗？康乐的声誉也白白毁了，罪犯还是在逍遥法外。杜秋月，慧言，慧言，这事是我干的，不关我们杜老板的事啊。知道了啊。秋月，你现在都学会让别人替你顶罪了，了不起嘛。我本来是想去找你的，没想到你自己来了。那走吧。哼，那得问我答不答应。哎，大舅子，这个人呐可是铃木亲自点名要的。那我不管。算了，都别为难了。强子，我没做亏心事，没有什么好怕的，我就跟他走一趟，把事情说清楚了，我就能回来了，对吧？哎，对对，来，秋月，带走。没事，等我啊。秋月，秋月，秋月姐，还愣着干嘛？快走。杜老板，你的意思是说，你验货的时候没有盘尼西林，所以你认为严鸿生是没有罪的，是这样吗？一心和康乐是货主和承运商的关系，二顺是我们康乐的人，他贪小便宜收了别人的东西。如果说责任，当然在康乐，所以我就来替严老板认罪了。怎么说，杜老板是一个非常讲信用的商人，可是这次的责任很重大，你明白吗？不管担多大的责任，都应该是康乐的，所以我请您放了严老板。杜老板，我怕这里的责任你担不起啊。我想给你看一个人，这个人你认识吧？是他让二顺送货的吧？不是，真的不是他。不信你可以让二顺来当面对质。杜老板，二顺是你的人，当然会听你的话。杜老板就不要再演戏了，我希望听你说实话。看来杜老板需要找个地方好好清醒一下了。日本人可真够狠的，下手这么重。小姐，吴文林这个汉奸全是他手下人打的，你看。我看胡文林真是坏透了，铃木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就是。鸿生，你以后不要和日本人合作了。怎么了？跟他们合作，一心的名声都被他们糟蹋了。菲儿说的对，我们要是接着和日本人合作啊，以后啊要被骂名的。你呀，还是答应李兴达吧，吃亏占便宜，只要你平安无事啊，我也就不计较什么了。我要是跟李兴达合并的话，那我今天不就白挨打了吗？怎么了？我是商人，又不是搞政治的，这怎么跟汉奸又扯到一块儿了呢？你还要和日本人合作啊？真是挨打不记打。我是生意人，我要讲究利益，我要挣钱，懂吗？老爷，李老板看你来了。谁啊？李老板。这个老东西，不见。哎哎，去招呼一下啊。哎，我把差不多年纪的都叫来了，你看看究竟是谁把货送到船上的。哎，好好吧，待会儿你好好看看。经理，我把他们都叫来了。好，过来吧。哎，好，好好看看。没有啊，没有啊。好了好了，慢点儿，慢点儿。
哎呀，大哥来了，严老弟啊，伯父，怎么样？怎么样啊？没事，没事。来来来来，坐坐坐坐坐坐，你慢点，来，坐坐坐。哎，你们慢慢聊啊。这，哎呀，你说这日本人也太不像话了，怎么能这样对你呢？再怎么说，你也是上海滩的名人嘛。邢大兄啊，现在看起来，只有你关心我呀。这次啊，我可是把日本人领教喽。我是想好了，不行的话，我们就把一心合并到你那里。这就对了，你要是早答应，哪至于如此啊？我占四成。四成？对。二顺，你找到了没有？陈老伯，你放心吧，我去找春花。阿秀，你们在家等着啊。哎，强子，强子哥，你都这个样子了啊，你就别做梦了。你以为我真的是走投无路了吗？哼，你这次从日本人的牢里出来，是我托了德国领事帮忙，否则你的命都没了。你说的对。但是你别忘了，这次我被人抓起来是有人背后陷害的，这一点你应该心知肚明吧？是是，所以我才挺身而出嘛。啊，你现在才能安然地坐在家里啊。好了好了，不要再说了，现在是大敌当前，连中国人都不打中国人，从今往后，你我老哥俩就不要再互相残杀了，这被日本人看见都要笑话的。洪生老弟说的有道理啊，啊，我自愧不如啊，啊。太太，哎，太太，嗯，外面有个人非要来见你。谁呀？他说是你哥哥。啊，快让他进来。是。胡文林，胡文林，给我出来！哟，真是稀客呀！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？你和秋月姐不是永远都不进我家大门了吗？你别跟我阴阳怪气的，行不行？还有脸提秋月？胡文林把他抓走了。真的？出什么事了？康乐给一心运了一船货，谁知道查出有盘尼西林呢？那可是违禁药品呢，你们连这种生意也敢做，不要命了？我们傻呀，不知道那是禁药，这明显是被人陷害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告诉胡文林，如果他不把秋月放出来，我饶不了他。
你还想打他呀？你打得过吗？就你那点本事。你还是我妹妹吗？那得问你呀。行，我全当没你这个妹妹。再见，不送。管家，快给我备辆车，我有急事要出去。要不把二顺干脆一块抓了算了。你就算把二顺抓来，把他打死，你认为他能说出李子健的下落吗？哎，太太，等一下，我去叫胡爷。哎，太太，哎，要不您在这儿等。嗯。姑奶奶，你怎么来了？来来来，你把缺戒给我放了。这灵木就在里面，你要死你！我不管，不就是点药吗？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嘘，出去说，出去说。什么药品啊？这明摆就是通共的案子。你想想，那药是哪出的？那明摆着杜秋月和李子健是搞在一起了。那你想对他怎么样啊？我跟你说，那杜秋月也不是省油的灯。他今天栽在我手里，算他倒霉。可是我没听说他跟子健还有联系啊。不行，你必须把秋月姐放了，要不然我哥也不会饶了你。你哥要是没有我，现在早就自身难保了。他进去我就得进去，我进去了你怎么办？那你能让我见秋月姐一面吗？求你了。行啊，不过你得好好劝劝他，让他少跟李子健来往了啊。他要是交代了李子健要在哪儿的话，他就能出去，这不也成全强子了。秋月姐，秋月姐。怎么才来看我呢？我撑不住了。秋月姐，你受苦了。我知道，我出不去了。你是来看我最后一面的，对不对？这帮稽查队的
真是禽兽不如，把你打成这样。李子健到底他在哪儿啊？我不知道。你连我都不信呢？我真的不知道。这个李子健也真是，你都成这样了，也找不着人。他跟我哥比，真是差得太远了。我哥说，如果再不把你救出去的话，他就一个人把所有的事情都承担下来。秋月姐，去告诉他，别胡来，一定要把康乐撑下去，那么多张嘴等着吃饭呢。秋月姐，其实你跟我哥才是天生的一对，你看看你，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，把它放下，面对现实好不好？我听不懂你说什么。贩运违禁药品弄不好是要杀头的，你有我哥在，何必为了李子健受这些苦呢？咱们是从小一起长大的姐妹，你能扛得住，我可看不下去。你听我的，现在去跟他们把话说明白，回康乐，跟我哥开开心心的做生意，好不好？胡文林让你来的，我来看你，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真的不知道李子健在哪儿，就算我知道，我也不会说的。你怎么就这么傻呢？感情这种东西，真是太奇妙了。我哥为了你，宁愿不要我这个亲妹妹，你为了李子健差点把命都搭上，菲儿小姐为了李子健差点进了严局长的圈套。我真是羡慕你们，每个人都有一个牵肠挂肚的人，什么时候我也能有这样一个人，让我可以生死相许。可是像我这样的人，曾经给别人当过生孩子的工具，现在又嫁给了汉奸，谁还会喜欢我？你在这儿盯着。坐吧。子健，出了什么事？你这么急着找我？秋月被胡文林抓起来了。什么事啊？康乐替一心运的货里面藏着盘尼西林。盘尼西林？是你托秋月干的？不是，不到万不得已，我绝不会让他去冒险的。那秋月到底在为谁贩货？是一心吗？不像，根据我对他们的了解，不像是他们两家干的。秋月做事很谨慎，而严鸿生呢，胆量很小，他只敢做一些投机生意，但掉脑袋的生意他绝不敢做。所以我想这背后一定是有人陷害。子健，我必须提醒你，你现在绝对不能去救秋月，别忘了你这次来的任务，万一是个阴谋，那十有八九是针对你的。可是我不能不去。我来想办法打探。就这样，
你不是说杜秋月和李子健一起干的吗？他怎么什么都不知道？这个杜秋月，他就这样，死硬死硬的。我倒是有个办法。杜秋月，药品的事情，你有没有想起点什么？你还是不肯说。我今天给你带来两个朋友，也许你见到他们，会想起点什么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老实点！你们干什么？秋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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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废话，秋月。别乱动！爹，娘，秋月，秋月，卑鄙！杜老板，我这是被你逼得没有办法了。爹，娘，秋月，女儿不孝，把你们也给牵连进来了。孩子。你要杀要剐，冲我来！冲我来！好，杜老板，那你就要说实话。秋月，大小我怎么教你的？饿死不要饭，冤死不求人。谁让你求见日本鬼子的？你要争气呀！就是啊，秋月，他们就是把娘打死，娘也活了50多岁了，不算短寿。孩子，你别管我们。娘，秋月，上梁不正下梁歪，把他们都给我好好的教育一下。秋月，爹娘，秋月，你们放开我，放开我，娘，爹娘，你放开我，林虎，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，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放开我，铃木，铃木，我什么都不知道，你放开我！哎，干什么呢？我找胡文林。不行。胡文林，你给我出来！你个混蛋，你不让我过好日子，你也别想过好日子！你出来，胡文林，胡文林！嚷什么？让他进来，进来。这是什么地方？你敢在这儿胡闹？你马上把两位老人给放了。两位老人给放了，那我干脆把牢里的人都放了啊！胡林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我是你大舅子，我通共，你也脱不了干系。再说了，咱俩背着日本人运那点进货，如果日本人知道了，他们能饶了你吗？啊？行，我怕了你了，好吧？我现在就去放两个老人。那秋月呢？哎呦，我的大舅子，还秋月呢？我是日本人还差不多。实话告诉你，这两个老人放出来已经是烧高香了。你先回去，我去找铃木商量啊。好，我在这儿等你。那你就在这儿等着。
最终一定不会让我们再受这帮鬼子的气。你喜欢他，娘认了。等将来赶走这帮小鬼子，你们还能再见面，你就嫁给他吧。啊，八哥，给我拖下去打！嗨，给我往死里打！娘，走了。我来。放开我！娘！我真是瞎了眼了，瞎了眼了，瞎了眼了！好生生的杜伯母就这样被你害死了。哎呀，你也不能全赖我吧？那杜伯母是自己一头撞死的。如果不是你大人抓了他，他怎么能自己死呢？我这就去找铃木，告诉是你通共，是你借稽查的机会把潘尼西林放到船上的。好，你去，你现在就去，去啊！春花，你别忘了你是我老婆。我要是通共，你、强子还有你爹都脱不了干系。强子也就罢了，你和你爹可太冤了。我劝你啊，还是守点规矩，否则对你没什么好处。想去，但是现在不行。为什么？啊？是因为你李子坚怕死吗？还是因为李子坚怕被拷打？秋月不怕吗？强子，强子，我赌他不怕吗？强子，强子，何老伯，何老伯，强子，他一辈子没出过几次海恩镇，没出过几次，一辈子没做过亏心事，他就该替你去死吗？啊！对不起，如果你不知道稽查队的路怎么走，